紧张的时刻要来了，我们要来听今天的首播了。对，我们设计在这个4点45分，然后一路执行下去，就是为了要让新留言首播，我们可以陪着听众朋友一起来收听啦齁。那选到星期三真的是非常巧妙的一个组合的时间。对，我们今天呢要用哪一个平台呢？就是 Spotify。原来这个也是一种游戏是吧？有啊，我们有很多平台，对，我们每次都很犹豫，到底要用哪一个平台跟大家露脸。我们上一次是在 First Story。First Story 有用过，对，然后这次是选择 Spotify， 没错。好哦，小滚滚的哦。我们首播时候会一样开麦，收录下最真实的反应。对，因为其实尾鱼没听过，没错，目前为止只有嘉玲姐听过。是的，好的，我们来听吧。您有一通新留言。之前搭公车的时候，我看见一个男生，他穿着轻便的上衣跟短裤，戴着鸭舌帽，脚上穿着荧光色的球鞋，感觉像是准备要去运动。哎呦，要去运动。当他弯下腰在整理脚上的袜子时，我才发现，原来他正在整理的那只脚是一只。那时我就在想，哇，这么亮色的鞋子配上一只，好帅啊！之后再看到那个男生脸上的表情很坚定，也充满了自信，就让我想起曾经看到一个关于年轻生命装上一只的故事。其实这个故事蛮感人的。有个女孩叫纽玉，她在2008年汶川地震时被埋在废墟下3天3夜才被救出。那场意外让11岁的她失去了右脚，左脚也经历过30多次大大小小的手术跟复健，后来才依靠着一只重新站起来。曾经的她每次出门时都要给一只包上海绵，藏在长裤底下，生怕别人看见她的不同。直到21岁，女孩的心中萌生出我不要藏起来，我要走出去，活得精彩，我有残疾，但我一样可以享受生活等等的想法，让她决定在2018年5月12号汶川地震10周年做出改变。她每年的这天都会送给自己一份特殊的生日礼物，虽然这天不是原本的生日，却是她重生的日子。那一天，纽玉穿上短裤，戴上一只，取下海绵，露出钢腿，在汶川马拉松的跑道上奋力奔跑。即使过程中一只摩擦皮肉会不舒服，会痛，但她依然一步一步地走完全程。那年，她被网友称为汶川最美马拉松女孩。后来，她还在自己的一只上装了五彩缤纷的闪光灯，大方走在繁华的街道上，并拍成短影片放在平台上，让更多人看见她。甚至在2021年以模特儿的身份受邀参加上海时装展，自信地走上了伸展台。那时陪伴她10多年的一只也贴满了各式各样的贴纸。她说，那是我努力活下来的勋章，是我顽强的意志力和生命力，是我无数次挣扎崩溃后的证据。我不要藏起来，我要为自己鼓掌。因为一只让他走到哪里似乎都是万众瞩目，但对他而言，这是他独一无二的标志。我觉得尾鱼听得好认真哦，我们都不敢即讲话。使一个人的力量不大，但他也希望能为弱势群体做些什么。现在的他除了是模特之外，还是摄影师，更经营着短影片平台，希望透过自己的故事去激励更多残疾朋友可以向阳而生，积极面对生活，变得更自信。我很佩服这个女孩，同一个身体，不同的心态，生活从此黑白变得缤纷，还散发着光亮。不只是向阳而生，
更期许自己能成为太阳，照亮更多人。或许我们也曾对自己不自信有过怀疑，但我相信能存在在这个世界上就已经是独一无二的了。我想说你的表情有一点微妙。您的留言听完了，结束了啊！其实它是一个很感人的故事。到多用心 FB 或是多用心 Podcast。所以我本来在数到底有几个音效，可是呢，后你数不出来来就吗不是，我就会不小心就认真听了，对。不然你就忘记。音效呢？对，然后我本来也想要，刚刚其实我听的时候，剪听第一版的时候，完全没有感觉有什么。他完全没听到音效。有啊，是这样子。但是我刚刚一听，我就觉得说，奇怪咯，那个前面搭的是公车，是不是？对啊，那为什么我感觉好像搭捷运呢？那是公车啦，因为那个哔哔的声音不一样哦，那比较久以前的公车。是这样子，就不同年代的公车都听得到真的啦。然后比较以前这个男孩子他上公车的时候，他只有哔一声，所以他不是学生票。你为什么要听那么仔细？其实我没有特别注意。然后呢，他好像是飞上去了，因为他没有脚步声，然后车上非常的安静。这是你一开始听的感觉，所以我就开始，对，我第一次就跳痛，就是完全脱离时空去开始检视这个音效的合理性。然后呢，刚刚我在听的时候，我真的有一点分心的是，在汶川发生地震的时候，救护车是不是一样这件事？你说救护车的声音是不是一样吗？对。我其实也有在犹豫这件事，但我后来决定我不管，我就是要放大家听得熟悉的救护车声音。对啊，就是意境到就可以了。所以对，身为听众的尾鱼，你完全没有听过，你刚刚听觉得呢？我刚刚觉得中间有一段用弦乐实在是太犯规了。太犯规是怎样？因为要哭这种感动的情绪，你就是用了弦乐之后，就会变得很饱满。然后就会觉得哇，这样叫犯规，好棒哦！那应该是说很好啊。哦，是一个很棒的形容词。害我今天想起有一个人写了一篇文章，里面有一个只不过，然后我就想说，是只不过用在这个地方好像怪怪的。对，意思就是说，我觉得那个整个音乐搭配起来，我觉得超级舒服的。其实做这种音效，想象力很重要。对，所以要常常的胡思乱想，不是那种真的胡思乱想，而是说你要延伸说从文字到现实生活的合理性。刚刚讲那个音效合理性，其实会让大家觉得我听了是不是在那个情境里面？对，那刚刚所以你觉得不在吗？不是，我就突然会去分析说，你会那个地方的救护车声音跟在台湾的是一样的吗？你可能听得跟大家不一样。我刚才有说的世代跟你们不太一致，没有，大家可能不会那么注意救护车声，对，但是他可能会比较好奇后面就是救护车有过来，对，它就是一个情境的营造。情境的营造。好，我刚刚其实很赞叹 PP 这一集里面的脚步声。维玉，你有感觉到他制作了很多不同的脚步声？尤其是我有听到是高跟鞋那一段，他在讲时装周对吧？对，就是一个时尚的，所以他的一只穿上高跟鞋。他不是穿高跟鞋啦，但是他那个我用的音效没有真的到完全是高跟鞋，他应该是有一点点跟，但是不是真的是那个就是 OK， 我想要跟前面那一个在跑步时候的脚步是有区别的，所以我换了另外一种音效。对，他伸展台跟他平时走路的那个脚步声有做了区隔。听众朋友，如果你仔细听的话，对。然后还有一个就是他走路的声音，你用的真的是那个一只走路的声音吗？还是你有特殊的魔术变法？魔术变法那你没有，我没有一只走路的声音，而且老实说，我必须说我没有听过对，但是其实一只现在已经进步到，其实应该是要没有声音了，我觉得
就是几乎是没有，就是跟大家都是一样，就是走路其实没有什么声音才对，就是鞋子的声音吧。对，就是平常走路的声音。但是我是想说，因为要听，然后又感觉出来，就是它是可能有不一样的声音，所以我呢加了蛮多东西。做了什么变化？我在前面那个脚步的那一段啊，就是放了一个。除了他的原本的走路，因为他装椅子嘛，所以我其实想说他跑步他可能会不舒服，所以他有说他不舒服，所以我就把他的脚步声音拉得比较慢，放慢动作之外呢，我还加了很多奇怪的声音，比如你们一定不能想象盖比盖的声音，盖比盖。那你是想要那个比盖盖上去是想要表达什么？不是我做的音效，他的那个。就是很像关节或是什么东西那种不太一样的声音，就是因为它比较那个有金属的感觉，对，金属的感觉，但是不是这种笔盖，不是这种笔盖，是它应该是原子笔类型的笔盖，要很留意，就是说跟机器人走路的声音有什么不一样？对，所以我没有弄机器人走路的声音，然后呢，除了那之外，我还放了银质餐具，就是它是就是那些餐具叠在一起会有一些 king king 的声音，然后我把它用在里面。除了那之外，它因为有说到摩擦嘛，我用摩擦声音是那个剪纸的声音，剪纸，咔嚓咔嚓，剪刀，然后我还加快速度，然后让过去。所以我们单纯听到一个一只走路的声音，屁屁用了至少3到4个，就是叠在一起，然后因为它是一只脚有，一只脚没有，所以我是一只脚的时候有那个声音，没有的时候就没有。所以你会听到一下有，一下没有，一下有，一下没有。所以你可以再回去听一次。对，然后它的伸展台的时候，我还是也有放这个，但是就没有摩擦声，因为伸展台应该是不会那么久，因为它不是跑马拉松，对，所以我那个就没有放那个有摩擦声。不过我觉得已经非常用心，就是听得出来说，每一个音效都想要去模拟到最真实的状态，对，就想象得出来我们人生宝贵的经验里头可能出现的声音，可以想象的声音，我觉得这个很不容易。好，掌声鼓励，但是千万不能来挖角，家里姐不会放人啊。